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互联网数据分析师的入门课程。我是讲师朱迪，今天将由我带领大家开启我们的第一章《互联网行业概览和数据分析师介绍》。对于数据分析师这一岗位，大家应该并不陌生的，因为很多公司都有这样的岗位设置。那么今天我们为什么选择互联网行业的数据分析师来作为课程介绍的主体呢？首先，随着互联网的发展，累积了大量的数据。与其他传统行业相比，互联网在数据的收集、处理、运用跟实践方面都形成了比较完备而成熟的体系。其次，互联网行业的数据人才还是比较紧缺的。大家如果之后想成为这一行业的数据分析师的话，可以通过对这一课程的学习，对这一行业和这一职位有着更深刻的了解跟认知。下面我们开始我们的课程吧。下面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课程大纲。首先，我们会介绍一下国内互联网的发展现状。当你进入一个行业或者一个企业之前，你需要知道它的一个发展现状是什么样的，是处于一个上升发展的趋势，还是处于一个走下坡路的趋势？它的发展空间到底有多大？这些需要你通过一些市场调研报告或者相关一些权威机构发布的一些报告来进行一些了解。其次，行业的发展和人才的需求其实是息息相关的。那么，互联网的行业的发展对人才到底有什么样的需求呢？有时候你会发现，很多互联网企业在常年招聘，但是就是招不到合适的人才，而市面上充斥着大量的人才，比如说刚毕业的，想要转行的，他们又找不到合适的岗位，那么这供需之间的差异究竟在哪里？我们通过第二部分可以详细的跟大家去讲述。当了解了行业和对人才的需求之后，那是不是对数据分析师的好奇又增加了一部分？那这时候我们会通过数据分析师的日常工作内容来介绍一下这个岗位。这个日常工作内容，我们是通过收集身边数据分析师的同事，他们在不同企业的工作内容究竟是什么样子，来跟大家展开叙述，是不是像传说中的表哥表姐，还是说作为企业的大佬或者说军师般的存在？我们在这一部分详细跟大家阐述。当你了解了以上的种种，还是对数据分析师这一岗位有着非常非常浓厚的兴趣，那在第四部分我们会教大家到底应该如何入门。当你已经入门之后，那是不是也要关注一下这个职位的生命周期，或者说它的一个发展，甚至说当你以后遇到发展的瓶颈之后，有没有合适的路让你去转行？我们在第五部分会比较关注数据分析师未来的发展和转行路径。当你了解对这个行业和这个职位有着一定的了解之后，那你跟分析师之间就差一个求职了。作为一个过来人，在第六部分我们会给予一些宝贵的求职建议，希望大家一直能够从第一部分一直跟我们走到第六部分。